八就是童子鸡，童仔鸡啊。为什么要童仔鸡呢？在台南嘉义这个养殖业者呢，特别选用了英国乐事鸡啊，台湾嘉义，台湾嘉义啊，台南嘉义，台南嘉义，台南嘉义。金钟主持人口误两次是很正常的，没问题的。丑二、丑三就不好看喽。OK， 干了。他们在饲料的饮用水里面呢，这个所以加上一些益生菌啊、蒜头啊、草本植物啊，强化它的那个整个肠胃道的消化系统的免疫能力。那饲养了大概5到6周，在它性成熟之前就已经上市了，所以肉质口感呢，明显的比一般鸡呢要鲜嫩多汁一些，而且真的没有任何的腥味。这个菜名叫做辣味鸡肉沙拉，是热沙拉，拭目以待，计时开始。首先这个是太白粉，太白粉，太白粉，这上有2大匙哦，这个。对，来一点点的盐巴，一点点的盐巴。太白粉为什么要加盐巴？还有味道啊？哎呦。这特别哈，加盐巴的原因是什么？它有点味道，地瓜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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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才会有颗粒啊，是一个阻隔，有保护的作用，可以锁鸡汁啊。不是像这样油炸的情况下，所有的食材的油水会跑掉嘛？对对对对，这样可以保护它的水分，保护它水分不要油，就不会柴掉了。paprika 豆粉、蒜粉、蒜粉、洋葱粉、洋葱都是粉、胡椒粉，这么多，辣椒粉这么多，姜黄粉这么多，孜然粉干什么？盐巴，哇，它这边还要再哇，放酱多，这个要做沾酱吗？炸完之后把它拿下来，很像盐酥鸡的意思吗？有点像，有点像，橄榄油，柠檬汁，对，还有柠檬汁，哇，好大盘哦，妈呀，好适合现在减肥的人吃。你看哦，你看他这样做，他马不停蹄的，自从下去以后他就忙那个了，对不对？是，整个从头到尾做完，他5分钟让他 delay 好不好？6分钟做完。一般人再多一倍时间，12分钟你做完这一道，你朋友看了也是哇哇哇，对不对？很厉害啊，对，哇，对不对？就一样了哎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莫扎瑞亚起。最后一分钟，好快哦，詹姆斯。好紧张，到底来不来得及呀？那个是什么？那个是红酒醋，很厉害，那个叫巴什么？巴萨米可，对，巴什么？巴萨米可，巴斯光年。我永远记不住他的名字。巴萨米可，巴斯光年很不错哎。这是蒜头，蒜头对不对？生蒜对。皮没毛皮，是那个香味才会出来。哦，是这样子啊。啊，好厉害！把香料沾上去。我刚闻到那个粉好香哦。哎，等下中间会白什么东西？没有啊，就空着，就只有哦，把菜都弄中间绿意盎然，因为尽可能多吃一点，多吃一点食材啊。你说铺满 cheese 哦，这样子好吗？它这个摆盘好特别，那个是九层塔，这是大家熟悉的，但住宿稍微比较不一样的感觉。好，这边的沙拉就完成。哦，好，这是我们的辣味鸡肉沙拉，准备各就各位。所以，哎呀。你先好了，你先就第一个，就第二个，就第四个，可以看了吗？就下来最后一个，好，好，从那边是一开始，六到后面过来，最后一个，三，这是什么？二三，然后呢？来苏菲姐旁边一。啊，好，我在你上面，这样非常好，我觉得这样组合太好了。来，传回来，看这一道，往右边散一步，我们就1到5哈，所以最多5个人吃，最少只有1个人吃。然后呢，现在的冠军奖吃最多道的人把那桌带回家，所以价值5000块钱。各位观众，是2、3、2，两个人啊，对，两个人呢，哇，做这么大盘，才两个人，4个人吃不到呀，对，预备开始。只有我能吃得到，这次试试几人吃？3，没有。2，只有我能吃得到，这次试试几人吃？2，没有。只有我能吃得到，这次试试几人吃？2，没有。只有我能吃得到，这次试试几人吃？3，春吉雷，超厉害，剩一个名额了。人海到海，有人海到大家就要喝了。完蛋了 ！It's good dream. Thank you. 好的耶！好欠揍哦。来，只要我能吃得到，这就是个绝世。3，没了。我还没喊到哎。喝鸡肉沙拉。就这样哦，就这样啦，就这样。好，让阿妹。没啊。太快了吧！好，只有2个人吃，两个人我要多点 cheese 不行？哇，好浓郁哦，而且
孜然粉的味道很重，好重。对，孜然粉的味道很强。因为孜然在四味闻完了吗？可以。怕把你的香味都闻光，这样是吗？真的，我想要先。你是灵界的风味。你这样第六个很冤枉哎。对啊。干嘛喊到阿苗？我可以给你闻闻，喝到倒位。这种夹就是菜一起吃。好哇，这香料。哎呀，那个辣熏度刚好。哎，可是它加很多粉，你不会觉得很重？完全。懂吗？什么意思？懂吗？非常的酥脆。你如果觉得它味道重，就非常的软嫩，真的很 juicy。哦，外酥内软就对了。在吞口水。因为我那个味道一直来啊，因为孜然那些味。哦，就是这个啊！哎，你会强吃啊？哈哈，都你，我想说你都不吃啊。最好是要留最后的意思。哎，好，拜拜，手，谢谢詹姆士。